大家好，今天是2022年9月18号，咱们来做一下市场分析。首先来看一下比特币，比特币这一波回踩了垂直需求柱的底部之后，出现了一小波的反弹。昨天也跟大家提到，如果你在底部做多的话，那么目前的话已经有不错的利润。从目前来看的话，比特币其实是到了一个阻力位附近。如果咱们从小日线级别就可以发现，比特币在这一波下跌过程当中回踩了19300美金，然后企稳之后反弹，目前的话正好是反弹到斐波那契 23.6%， 非常精准，已经测试了2次，即将测试第3次。如果上不去的话，那么它有可能会再次出现回踩。回踩的话，你就可以关注一下这个底部，只要没有跌破19700美金，那么后续仍然有可能继续往上突破。因为昨天的话跟大家画了，这目前处于一个下降的一个图形当中，它的目标位的话应该是在这个顶部，也就是20500左右，所以应该是还有一段空间。但是明天的话可能会有一个小的缺口，是在19800美金，也就是这个附近吧。因为这个缺口比较小，并且目前处于震荡的行情，所以说明天 CME 期货开盘的话有可能会出现一点回补，回补完成之后你可以关注一下，如果它能够回踩19800左右，你在这个地方小幅做多，然后止损位放在19700左右，可能亏损100美金，然后可以稍微搏一把。因为如果它真的形成反弹的话，是有可能反弹到 3.6%， 甚至说是 61.8% 都是有可能的，是存在这么一个情况。如果你昨天参与做多，那么你的一个移动止盈位置就应该是在19700左右，如果跌破这个点，跌破这个区间，那么它就创造出了更低的低点，那么你就需要及时的止盈，因为它有可能会再次探底。如果没有跌破这个点，你就可以继续拿着，等待它震荡完成之后继续往上拉。目前就是这么一个情况。以太坊这一波的话也是回踩了1400美金附近的一个支撑位之后出现了反弹，和上一波走势其实差不多。从目前来看，以太坊走势其实是不大乐观的，因为在顶部的话可能会形成这么一个头部的结构，如果能够反弹到20日线附近的话，依旧是有一些做空的一个机会。因为它如果一旦跌破颈线，你也可以尝试追空，这个追空的目标位的话应该是在1200美金，甚至说是1000美金，这个都是有可能的。所以目前的话是一个小型的一个头部结构，看看它是否会跌破颈线。所以昨天提醒大家说，回踩1400美金的时候其实是可以尝试小多的，因为从它的结构来看的话，它也是在走一个下降图形，并且底部的话出现了连续的背离，所以说这一波的上涨的话，它的目标位的话应该是在1490美金附近，也就是1500美金附近吧，就是斐波那契 23.6% 左右，所以它是还有一个上涨的一个空间。当然如果你在底部参与做多的话，那么你的一个移动止盈位的话应该就是在1440美金附近，如果跌破这个低点的话，那么它就会继续往下跌，有可能会创出一个新低，或者是回踩之前的低点。如果没有跌破的话，那么你就继续的一个持有，等待它可能会震荡完成之后，然后继续的往上走，走到1500美金附近的时候你就需要小心了，因为这个地方其实是一个阻力位。再往上看的话，就是当时跌破的时候让大家追空的一个位置，1550美金附近，就在这个地方。如果它能够突破1500美金，那么就有可能会往上走，再次测试1560的话，可能依旧是存在一个做空的机会。现在的一个走势的话，就是目前的话应该短线的话应该是继续看多到1500美金附近。你如果在此处做多的话也可以，你止损位的话放置在比较低的位置，亏损个 0.几这个是可以接受的，因为它往上走的空间的话其实还是有的，当然也是一个短线的一个做法。做空的话我觉得你可以稍微再等一下，你要不就等到它真的跌破这个1400美金跌破的时候你再继续追空，那我比较合适。因为这个地方做空的话其实有一点不大合适吧，你这个地方做空的话，那么你止损位的话你到底是设置在1500还是说是1470，这个你自己斟酌。周线级别来看的话，比特币的话再次测试了之前的一个底部，目前的话收了一个阴线，所以说是一个推没的阴线，这个走势是不大好的，但是也并没有明显的一个推没，所以后市的话依旧是有反弹的可能性。但是这个 MA20 的话其实已经下来了，已经非常接近了，看看它能否再次往上测试。因为现在的话是在一个盘整区间当中，还没有跌破这个区间，只要没有跌破这个区间其实就是有希望的。
如果真的出现一个阴线跌破的话，周线级别出现一个阴线跌破的话，那么可能会形成之前的这种连续下跌的一个走势。那对于比特币来讲，以太坊其实走势的话就是一个比较明显的一个推磨结构了，一阴推两阳，基本上如果跌破的话，那么非常有可能会进行一个触底，再加上它的一个利好消失所以说还是比较有风险的，大家对于以太坊来讲的话是需要注意一下的。从山寨币来讲的话，9月21号 EOS 会进行升级，如果它能够回踩这个 1.385 的话，大家还是可以尝试关注一下。目前的话走势也不是很好，因为它现在的话也是构成了这么一个小的一个头部，如果能够往上反弹的话，虽然它的一个利好兑现的话，可能也存在一些做空的机会，大家是可以关注一下。目前的话也就是一个回踩买进一点，然后等到21号之后，如果它能够往上冲一波的话，那么和以太坊一样，依旧有高位做空的一个机会，大家可以关注一下。另外的话还有爱达币的话是9月22号进行升级，爱达币的话和 EOS 走势差不多，它也是回踩了一下之前的一个支撑位，然后出现了一波反弹。反弹的话我觉得大家可以关注一下 0.5 左右吧， 0.5 左右。如果在22号的时候市场的话，如果和以太坊差不多，如果往上冲的话，依旧也是有一波做空的机会，所以大家在升级之前的话尽量不要做空，如果回踩的话可以尝试做多，如果在利好兑现之后，然后在高位的话，我觉得是可以尝试空的，这个要根据当时候的情况来具体的分析一下。这个就是今天的一个市场分析，大家有问题的话可以底部留言，欢迎大家点赞分享。